刷到有人问为什么狗的服从性更高，但是周围养猫的人越来越多。有网友是这样回答的：因为猫它好像有自己的事情要做，虽然不知道它要做什么，但它就是很忙。和猫猫住在一起，你会觉得你俩是邻居，互不打扰，偶尔可以一起玩，似乎彼此都懂得距离感，甚至大多情况下是你去打扰它。承认吧，房间里的小猫叫90%都是你喵的，而小狗就不一样了，它没有自己的事情，它的全世界就只是你，所以总是想黏着你。只要你回家，不管你受不受得了，它都要往你身上蹭。养小狗需要更多的时间精力，要经常遛狗洗狗，还要担心它影响别人。狗狗的感情日趋刺火，所以养狗其实是双向奔赴。但养小猫是你单方面的喜欢它，当然如果你家小猫也回应你，那是你的福气。